中国入侵者为了更好地解决边地合作区和各种理由及形式前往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东突厥斯坦乌鲁木齐的汉族民工子女上学问题，教育部门决定并已启动在2018年新建、扩建中小学及幼儿园多达30所，分布7个区县。中国公民的反暴政抗议活动日益增加。据最新消息，5月5日晚，湖南武冈市数千名学校教师冒雨上街进行游行，到市委、市政府办公楼前高喊口号讨要工资。事后，组织游行者和带头喊口号人员都被抓捕。塔什干市法院决定释放在前总统沙夫卡特·米尔曲伊耶夫任职期间以反对宪政制度为借口受审的阿卜杜拉耶夫等4人。1992年5月7日，哈萨克斯坦在国家武装力量独立后决定为建军节。此后每年5月7日，哈萨克斯坦都会庆祝建军节，举行大规模阅兵仪式。纳扎尔巴耶夫也会向哈萨克斯坦优秀军人授衔和授勋，表彰他们为国防事业做出的突出贡献。5月7日，特朗普在推特上发文称，将于美国时间周二下午2点在白宫公布对伊核协议做出的决定。5月2日，日本首相安倍在访问以色列时遭遇了严重的文化冒犯。日本人有拖鞋文化，大部分的室内都不穿鞋，但是安倍夫妇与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夫妇的晚宴甜点却放在鞋中摆在餐桌上。负责晚宴的大厨还将照片发到社交媒体分享。